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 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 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 po nanonood ng CNTV 非中新闻台。今天是5月17号星期一。Ako po si Candice Tan 陈静瑜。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At narito po ang mga balita. May 10 na namang bagong kaso ng India variant sa bansa ang na-detect ng Department of Health. 菲律宾通报新增10例印度双变异新冠病毒感染病例。Bumibilis ang vaccination drive ng gobyerno laban sa COVID-19 dahil yan sa pagdating ng mga bakuna sa bansa. Tama nila di chui feng cheng jiang ji, jinji hui fu yu yi miao jie zhong shuang jia su. Tuloy nang ipinapatupad sa Makati City ang modified number coding system. Samantala, ipinatupad na rin muli ng MMDA ang chalk ban policy. Makati shi jiang hui fu che liang xian hao tuo shi, da min shu hui fu ka che xian xing ling.China's Tianwen-1 completes historic Mars spacecraft landing. 中国天问一号成功着陆火星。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啊、老板啊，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 ay nakatutok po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Tan, Chen Jingyu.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Iginiit ni Senator Zubiri sa gobyerno na agad na mabakunahan laban sa COVID-19 ang mga economic frontliners.菲律宾议员敦促政府应开始对经济前线工作者施打疫苗。据飞龙网报道，五月十六号，菲律宾参议院多数党领袖及参议员米格尔·苏比里敦促政府开放经济前线工作者或 A4 优先群体施打新冠肺炎疫苗。该参议员表示，本国目前已经收到500万剂新冠肺炎疫苗。但疫苗很大一部分为英国阿斯利康即将临期的新冠疫苗，因此政府应加快疫苗接种的效率。他补充道，许多社区办公室或地方卫生局无法召集到足够的 A1 至 A3 群体，导致大部分新冠疫苗只能储存在冰箱里。与此同时，部分卫生局甚至允许民众自己跑来接种点，无需提前注册，这样才不会浪费已经打开或解冻的疫苗。
疫苗事务负责人卡利托·加维斯此前表示，一旦本国的疫苗接种计划扩展到 A4 群体，本国平均日接种人数就有可能突破10000人次。与此同时，卫生工作者、老年人和患有合并症者也应该留有快速通道，这样他们日后需要接受时就无需排队。该参议员表示，由于疫苗供应的不稳定，首都区及邻省以外的地方还有很多老年人未接种新冠疫苗，其中包括中吕宋岛和北吕宋岛地区。有了新一批新冠疫苗后，现在可以向全国多个地区分发疫苗。他最后表示，现在需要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努力，以防止本国出现类似于印度的新冠疫情。除了适当且必要的卫生检疫措施外，最好的方法之一就是接种新冠疫苗。本国的经济和国家生存不仅取决于当局的政策，每一个人也必须做出正确且负责任的事情。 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May 10 na namang bagong kaso ng India variant sa bansa ang na-detect ng Department of Health. Philippines 通报新增10例印度双变异新冠病毒感染病例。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5月15号召开发布会，通报本国新增10例印度双变异新冠病毒感染病例，其中1例为归国菲律宾海员，另外9例为上周紧急停靠马尼拉湾的货船船员。与此同时，卫生部还通报新增13例英国变异、7例南非变异以及1例 P1 变异新冠病毒感染病例。第3例双变异新冠病毒感染病例为4月24号从比利时返回马尼拉的菲律宾海员，他于5月13号完成隔离措施。非卫生部表示， MV Andes Bridge 货船共有12名船员确诊感染新冠病毒，但其中3人的样本不满足全基因测序的最低要求，将择日再次进行采集样本。确诊船员中4人还在医院接受治疗且病情已经稳定，另有8人在隔离设施接受观察及治疗。当局上个礼拜首次通报2例双变异新冠病毒感染病例，2人均为归国菲律宾海员并且已经康复。为防止印度变异新冠病毒在菲律宾境内传播，当局已经对首2例感染者机上的可能密切接触者进行追踪，并列出近40人，其中3人被发现对新冠病毒呈现阳性，当局已经将样本送交实验室进行全基因测序，以了解其是否感染双变异新冠病毒。卫生部门表示，上述人士中有3人尚未被追踪到，因为其名字与宣誓书上的内容不符。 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Bumibilis ang vaccination drive ng gobyerno laban sa COVID-19 dahil yan sa pagdating ng mga bakuna sa bansa. 大马尼拉地区封城降级，经济恢复与疫苗接种双加速。据中新社报道，杜特地总统5月13号晚批准非新发传染病机构间工作组决议，从5月15号至31号，大马尼拉地区及临近4省以及其他一些地区防疫隔离分类从修订版加强社区隔离降级为更宽松的一般社区隔离，同时调整了限制措施。大马尼拉及临近4省是菲律宾政治、经济和社会生活核心区。IATFEID 建议该地区封城降级时预期，放宽上述行业的限制将直接增加20万人就业，助力非经济社会生活迅速恢复。事实上，非政府正在推进经济恢复与疫苗接种双加速。非之所以批准封城降级，一方面是不得不加快经济恢复速度，解决就业问题，另一方面是非政府疫苗采购顺利，且正以较快速度抵非并分配到基层政府部门，有序加速安排接种。非政府应对疫情总协调人加尔维兹表示，截至5月14号，菲律宾共收到779,050剂新冠肺炎疫苗，预计至6月底抵非疫苗总数将达到2,182,950剂。他表示，该国与各方疫苗谈判顺利，总共可得到疫苗2.02亿剂。非卫生部表示，非民众对接种疫苗是抵抗新冠肺炎唯一有效方式已取得共识，
85% 非民众有接种意愿。为加快疫苗接种速度，卫生部已批准了菲律宾高血压学会和菲律宾心脏病协会的建议，取消接种疫苗之前的体检规定。医务工作者将只需密切监测患有高血压或器官受损的人。截至5月12号，菲律宾已累计完成大约260万剂疫苗接种，565816人完成两剂接种。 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Ayon sa Department of Health, pwede pang gamitin ang mga COVID-19 vaccines na sakay na lumubog na bangka sa Quezon Province. 菲律宾卫生部表示，落水疫苗经双层包裹，因此仍可安全使用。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5月16号表示，经过卫生部门对内容物的检测，5月14号在奎松省海域意外落海的两箱新冠疫苗依然可以安全使用。箱子内的疫苗当时被双层塑料包包裹，而且箱子本身被胶带封死，因此未受到太大的影响。菲海岸警卫队在事件报告中表示，菲农业部的服务船当时载有两名卫生部人员、两名镇警察、船长及船员，并在距离海岸线100米处的海域疑似碰撞到水泥柱，导致翻船。卫生部副部长维吉尔表示，当时有720剂新冠疫苗将送往 Polillo 镇的卫生局，而920剂新冠疫苗将送往 Bordellos 镇的卫生局。菲卫生部表示，由于菲律宾是一个群岛国家，部分新冠疫苗确实需要通过水路才能送达偏远地方政府或卫生局。该机构承诺，当局将与相关部门进行协调，确保此类事件不再发生，并确保卫生人员及疫苗的安全。与此同时，对于孤岛省348剂科兴新冠疫苗存放在未插电冰箱长达2天的时间而报废处理，非卫生部正在展开调查，并确定是否有人需要对此负责。非卫生部表示，总的来说，疫苗浪费事件目前仍控制在当局设定的5%内。卫生当局此前已经要求各级地方政府常备发电机组，特别是经常停电的地区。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Tuloy nang ipinapatupad sa Makati City ang Modified Number Coding System. Samantala, ipinatupad na rin muli ng MMDA ang Truck Ban Policy. Makati 市将恢复车辆限号措施，大明署恢复卡车限行令。据飞龙网报道，随着首都区吉林省5月15号转为普通社区隔离措施，马卡蒂市地方政府宣布自5月17号起恢复车辆限号措施，但大明发展署表示，首都区其他城市暂未恢复车辆限号措施。根据马卡蒂市的公告，私家车辆若含驾驶员载有两人或以上，则将不受限号令措施的影响。周一限行，车牌尾号12；周二限行，车牌尾号34；周三限行，车牌尾号56；周四限行，车牌尾号78；周五限行，车牌尾号90。不受马卡蒂市限号令影响的车辆包括摩托车、执勤中的救护车、消防车、警车和军用车辆、悬挂外交牌照的外交车辆、政府机构车辆、媒体车辆、马卡蒂市认证拖车、执行紧急任务的医护人员以及携带马卡蒂市老年卡的驾驶。与此同时，大明发展署宣布，自17日开始恢复首都区主要道路的卡车限行令。根据大明署公告，卡车限行时间为周一至周六的高峰时段，早上6点至10点以及下午5点至晚上10点，但运送易腐烂和农产品的卡车将不受影响。同时，伊莎大道从马卡蒂市的Magallanes 立交桥至奎松市北大街前线为24小时禁止卡车路段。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非中新闻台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e channel. Magbabalik pa ang CNTV pagkatapos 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 The COVID-19 lockdown in New Delhi, India has been extended till May 24. 印度首都宣布第四次延长封城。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Magbabalik pa ang CNTV, 非中新闻台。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继续收看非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Ann 陈静瑜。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At bottom of month's more global news。China's Tianwen-1 completes historic Mars spacecraft landing。中国天问一号成功着陆火星。据中新社报道，中国国家航天局科研团队根据祝融号火星车发回遥测信号确认，5月15号7时18分，天问一号着陆巡视器成功着陆于火星乌托邦平原南部预选着陆区，中国首次火星探测任务着陆火星取得圆满成功。15日凌晨1时许，天问一号探测器在停泊轨道实施降轨，机动至火星进入轨道。4时许着陆巡视器与环绕器分离，经历约3小时飞行后进入火星大气，经历约9分钟的减速、悬停、避障和缓冲，成功软着陆于预选着陆区。两气分离约30分钟后，环绕器进行升轨返回停泊轨道，为着陆巡视器提供中继通信。祝融号火星车将依次开展对着陆点全局成像、自检、驶离着陆平台，并开展巡视探测。中国首次火星探测任务于2016年正式批复立项，计划通过一次任务实现火星环绕、着陆和巡视，对火星进行全球性、综合性的环绕探测，在火星表面开展区域巡视探测。天问一号探测器自2020年7月23号成功发射以来，在地火转移阶段完成了一次升空机动和4次中途修正，于2月10号成功进入大椭圆环火轨道，成为中国第一颗人造火星卫星。2月24号，探测器成功进入周期两个火星日的火星停泊轨道后，对火星开展全球遥感探测，并对预选着陆区进行详查、探测、分析地形地貌、沙尘天气等，为着陆火星做准备。目前，探测器已在太空运行295天，距离地球约 3.2 亿千米。天问一号任务突破了第二宇宙速度发射、行星际飞行及测控通信、地外行星软着陆等关键技术，实现了中国首次地外行星着陆，是中国航天事业发展中又一具有重大意义的里程碑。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Israeli military destroyed Gaza building housing foreign media outlets and targeted the home of top Hamas leaders. 以色列国防军空袭加沙地带多家媒体所在大楼以及哈马斯领导人住宅。据新华社报道，以色列国防军5月15号发表声明说，当天下午与军战机空袭了加沙地带的一栋多层建筑。据巴以多家媒体报道，这栋大楼内有美联社、半岛电视台等多家新闻媒体的分支机构。
以色列国防军在声明中说，该大楼内有巴勒斯坦伊斯兰抵抗运动哈马斯情报部门的军事资产和一些媒体办公室。以军表示，媒体不是空袭的目标，这栋大楼是合法的军事目标。据报道，这栋大楼是一座12层高的建筑，当天遭三枚导弹袭击。空袭前一小时，以军曾向楼内平民发出警告，敦促其撤离。截至目前，尚无人员伤亡的报告。美联社发表声明，对以军将美联社等媒体在加沙的办公地点作为目标并加以摧毁感到震惊。半岛电视台也发表声明，对以军空袭表示最强烈的谴责。以色列国防军5月16号说，以军战机空袭了巴勒斯坦伊斯兰抵抗运动哈马斯领导人叶梅亚·辛瓦尔位于加沙地带南部城市汉尤尼斯的住宅。以军在声明中说，过去24小时，以军战机空袭哈马斯等武装组织位于加沙地带的90余个军事目标，其中包括叶海亚·辛瓦尔及其兄弟穆罕默德·辛瓦尔位于汉尤尼斯的住宅，多名其他哈马斯高级官员住宅，30余个地下隧道，数十个武器生产储存地点等。以色列与加沙地带武装之间的严重冲突仍在持续，目前冲突已致以方10人死亡，巴方145人死亡。自本轮冲突爆发以来，以方空袭已致哈马斯多名高官死亡。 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The COVID-19 lockdown in New Delhi, India has been extended till May 24. 印度首都宣布第四次延长封城。据新华社报道，印度首都新德里首席部长凯杰里瓦尔5月16日宣布，将新德里目前采取的封城措施再延长一周至24日。这是新德里第四次延长封城措施。凯杰里瓦尔当天在视频记者会上表示，目前首都地区新增新冠确诊病例数呈下降趋势，为了防止过去几天取得的防疫成果毁于一旦，决定将封城措施延长至24日凌晨5时。由于印度疫情急剧恶化，新德里、马哈拉施特拉邦、北方邦、拉贾斯坦邦等全国多地已实施类似的防疫封锁措施。新德里自4月19日开始实施全城封锁，此后分别在4月25日、5月1日和9日宣布延长封锁。与此同时，印度西孟加拉邦政府15日宣布，从5月16日至30日实施全面防疫封锁措施，以遏制新冠疫情蔓延。西孟加拉邦政府首席秘书阿拉潘·班迪帕德帕伊表示，从5月16日6时至30日18时，西孟加拉邦所有办公室、学校、商场、酒吧、体育馆和美容院将关闭，禁止私人车辆、出租车、公共汽车、地铁和火车通行。他补充说，燃油、牛奶、水、药品和电力的供应，以及司法、消防、媒体等行业的基本工作不受上述封锁措施影响，电商和快递等业务也照常进行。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Easterlies is affecting the country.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6到36度，碧瑶市17到27度，苏武市25到32度，达沃市25到33度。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Stan 陈静瑜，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
啊，老板啊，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amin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Tan, Chen Jingyu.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社新闻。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The Chinese Embassy in the Philippines donated 1,000 tablets to help the students in Manila. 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向马尼拉捐赠1000台平板电脑。5月12号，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黄希莲透过网络交接仪式，向马尼拉市长莫仁诺交付1000台平板电脑，以帮助马尼拉在新冠疫情期间实施混合远程教学。黄大使说，这一批平板电脑是中国大使馆倡议的远程教育设备支持计划的一部分，其目的是帮助非学生克服困难，并更好地获取远程学习资源。他补充说，中国大使馆将继续通过中国政府奖学金和中国大使奖学金项目等方式，尽最大努力支持菲律宾的教育事业。黄大使说，中菲两国一直在互相帮助和支持，并通过抗疫合作建立了更紧密的伙伴关系。去年，中国大使馆向菲人捐赠40000份友谊包，以帮助他们渡过难关。作为亲密和友好的邻国，中国将继续竭尽全力支持菲律宾，直到该国最终抗疫胜利。莫仁诺对该捐赠表示感谢，这些平板电脑将分发给有需要的学生和家庭。他相信，在中国的帮助下，菲律宾一定能够早日战胜新冠疫情，实现经济复苏和社会发展。Chinatown News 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The Chinese Embassy in the Philippines issued a notice regarding the arrangements for consular document application during GCQ and the passport appointment schedule in June. 中国驻菲律宾大使馆发布关于 GCQ 期间办证安排及六月护照预约名额的通知。据中国驻菲律宾使馆消息，5月15号起，大马尼拉及周边地区开始实施一般社区隔离政策，现将使馆有关证件办理安排通知如下：一、已通过海外申请护照在线预约平台预约于5月17号及之后办证日期的申请人，可按原定预约时间前往使馆办理；已通过海外申请护照在线预约平台预约于3月29号至5月14号办证日期，但此前因非社区隔离政策影响实际尚未办理的申请人，请按指定日期和原预约时间段前往使馆办理。二，在优先安排已有积压申请基础上，为全力满足在菲同胞的办证需求，使馆将在海外申请护照在线预约平台上发布六月护照预约名额，5月25号上午10时发布六月上半月名额，6月10号上午10时发布六月下半月名额。有办证需求的侨胞请届时登录系统预约。三、旅行证办理请通过以下链接或扫描二维码填写在非中国公民申办旅行证预约登记问卷预约，请务必完整填写预约登记问卷，提供真实准确信息，使馆将依据申请人预约登记的先后顺序、紧急程度和信息核实情况分批安排预约，并通过短信通知。四、公证认证申请人请说明具体情况，并将你公证认证的文书及相关证明文件发送至使馆邮箱，使馆将提供材料预审服务，对经审核符合要求的及时安排时间办理。五、如申请人因人道主义事由需紧急办证，同时又无法预约到合适的办证日期，请通过电子邮件方式同使馆联系，说明具体情况，并提供相应证明，使馆将视情予以特别安排。
以下是中国公民领事证件业务咨询邮箱和手机咨询热线，中文、闽南语接听时间为工作日上午9时至11时，下午20时至4时。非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Pwede nyo rin po kaming mapanood sa aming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Phi Trung Sinh Wen Thai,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Ako po si Candice Tan, 陈静瑜。Magkita kita po tayo muli bukas alas 9:30 ng gabi, dito lang sa CNTV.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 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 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